好呀，我是你的姐姐六六，我现在在当我遇见你摄制组的现场，然后今天拍摄有关疫情方面的戏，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后面，还原一下疫情当时这种杀毒消菌的工作人员。今天的现场真的是暴晒暴热，太阳太毒了。现场的演员现在正在走戏，对台词。工作人员在铺轨道，这一段大约有个十米左右。今天现场真的巨热无比，大家都在太阳下晒着，巨晒。实拍开始了。给大家看一下群众演员还是有模有样的，放大放大。所以几天没见收工了，太然后现在去那个大棚买西瓜。